孩子咳嗽反复不愈，别忽视这个情况。我们的孩子咳嗽的时候呢，总是牵动着家长的心。孩子咳嗽的原因多种多样，其中呢，积食咳嗽是一个常被忽视但又非常重要的因素。积食咳嗽的孩子呢，往往因为不断的进食难以控制，导致呢食物在脾胃中堆积，进而化热生痰。另一种情况呢，就是我们孩子他虽然吃的不多，但是呢自身的脾胃的运化功能差，而导致了一个脾虚夹积引起的咳嗽。当脾胃功能受损，痰液呢就容易滋生而引发咳嗽。尤其是呢最近门诊上感冒流感的比较多，孩子一生病呢就容易影响脾胃的功能，这样的孩子呢更容易出现积食咳嗽。通常呢表现出以下的特点像咳嗽痰多，夜间咳嗽加重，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喜欢趴着，早晨起来有口臭我们看他的舌苔非常的厚腻，摸一摸手心脚心都是热热的以及呢有些孩子就可能会出现大便干燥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及时的使用消积止咳的药来调理。我们呢可以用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周岁以内的这个孩子呢，一次可以用5毫升，1日3次，连续呢用5天。而我们呢有一些孩子呢因为感染了这个肺炎支原体或者甲流引起的咳嗽有饮食积滞的现象，喉咙里呢有痰有腹胀、口臭这些症状的时候呢，我们都可以用这个药来缓解。这个药呢，我们可以作为家庭小儿常备的一个用药。